我切进去时，我的定位到底是跟日本比较，跟韩国比较，还是跟台湾厂商？我只是做 me too， 我只是做本土化，不是。我们自己定位就是说，我要去打过日本的厂商。好，那这个也很有趣。我在讲这一段哈，市场定位。我当时刚刚讲去友达嘛，友达就跟我说3年后没有倒，再来找他，所以就不找友达，后来去找华影，跟去找广辉。那去找广辉的时候呢，后来广达有投资我，可是找广辉的时候，一开始他也不太想要，但是他有听我们讲，他也没有跟我们讲。那个广辉以前叫广辉嘛，广辉的那个研发部的处长，他就说，你讲吧，就这样讲。后来我跟他讲完之后，他就说，我觉得你的东西还不错，可是我没什么用你的东西的理由。他说真的，我觉得我为什么要你的东西，我也找不到，你的东西看起来也不是，我觉得也还好。后来他也不太想吃。后来我问他一件事，我说难道你现在？我说那你现在用谁？他说我现在用住友化学，属于Sumitomo Chemical 跟 Asahi Kasei 去化成。我现在不喝 Asahi 啤酒2个，一个是那个一起放那个叫 Kirin 对不对？一个是 Asahi 对不对？我如果去日本，他们请我喝 Asahi 啤酒，我就不喝。他说为什么？我说因为我们竞争的是 Asahi Kasei。后来他们讲说那是不同的2家公司。那 Asahi 叫细化成的。旭化成这家公司跟住友化学是他们现在主要在市场上的2家供应商。那我就问他说：“你现在用他的东西，难道你觉得他东西100分吗？完美吗？你难道连一点点想挑剔的点都没有吗？”他说他的东西其实没有问题，已经在出货。那你如果讲起来的话，我觉得他不够量。如果你能够做的比他量度更量的话，可能我会考虑用我的东西。好，我就跟我这样，我说那你讲是谁？他说住友。他就说：“那你可不可以给我一片住友的？”他说：“这有个 RM402，他编号就402。他说：“你就跟这片比好了，我现在就跟他的，那你的亮度做的比他亮，那我就支持你。”他跟我那样讲，我说好，我就回去看，就开始分析，这块402怎么做，亮出来亮度怎么样？你用什么方法量？我就开始把它规格全部都搞清楚。结果花了大概2个月时间，送了一版，比他亮3%，3%很多，很多。就他测的时候。他马上测，他说：“你真的比他做量3%。可是我们这东西放在那个，因为是塑胶的嘛，放在那个灯箱上面我们要测它的抗黄化。那你的亮度比较亮，可是Sumitomo的本来是最亮，你现在亮度比较亮，可是Asahi Kasei 的东西，抗黄化它的黄化程度是最低，你的比它还高。”我说：“那不好意思，你可不可以给我一块Asahi的东西？那我回去比较一下。”OK， 他给我，所以我回去分析它抗黄化的配方，我就做1个月，我做出的对应比。然后跟我说：“你亮度要维持你之前的3%。”我说 ：“OK， 所以维持它的3%。然后抗黄化追过它，好，这是我送给他验证。他说：“你这个2个都做好，可是呢，地人叫田径地人第3家，它的尺寸定安定性最佳。那我说你可不可以一次讲？你不要这样子嘛，对不对？那每次他讲一次，而且你都拿3个不同的东西来跟我讲，都拿第1名来跟我比。他说没关系，你如果这个真的做得到，我就支持你。好，这次我速度更快，我2个礼拜而已就把东西解决。”因为差不多了嘛，后来我就真的最亮的住友化学，最好抗黄化是Asahi Kasei，最尺寸安定性最佳的是地人，我们都做到了，我就拿给他。他说好，那你在哪里做的？我说台湾。他说这张东西3个都是日本，那你一定要卖的比日本便宜。我说可以，那你希望我卖给日本便宜多少？他说至少30%。我真的翻脸了。我跟他说，你知道为什么我的东西可以做得这么好吗？你全部拿第1名来跟我比，要求我做的比他好，结果你要求我低他30%，那你低他成效，那想要干嘛他说其实你这样讲我也理解了其实我相信你一定花了很多心血可是你总是要卖的比较便宜嘛。我说 OK， 那我便宜3%好不好？不是30%。他说好，你3%我可以接受，你只要便宜，他有送去采购那边采购他一定会再给你杀不然你先便宜1%给我，他给你杀的时候你再杀3%，就说你要有点空间可以采购。我说 OK， 就因为这样我们做进去，真的做进去，采购一共杀了2%，所以到3%所以很重要，你切入市场的定位是什么？因为我做的东西都赢过他现在既有的东西，所以我可以说我便宜他3%。如果你做的东西如果没有比他好，他一定砍你30%，赚就是在赚那30%。所以这个市场定位很重要。那因此我们要设定我的产品为什么跟人家不一样？我的东西就比他好。我常讲，你敢讲你的东西比住友化学好，我敢讲。我们在这个产业当中我们做到。就住友化学有一天到我们公司来，他说：“王总，你们是神经病，这个产业可以赚10年，你们赚3年而已，你干嘛一次把所有东西拿出来呢？对不对？
不对？而且卖这么便宜，这边赚很久，本来我们打算赚10年，就你赚3年而已，你没有赚到，我也没赚到，没办法。啊？那就是这样，就是说你要自己去定义你自己产品的定位，差异化目标。大概就是说你要去获得客户的支持，谁可能买你的东西？如果今天只有3家，有5家跟你讲可能我会买你的东西，其实你会更有信心，将来就是你个人。好，那产品找到之后就开始找资金，就付诸行动，就开始做。那创业的开始的时候呢，第一个我就要去强化我的技术，我要找更多的人才去建立研发团队。我刚刚只是一个概念而已，但是接下来你要把这样的概念把它付诸实现，把它做起来，然后开始建立实验室，建立标准。广达量3%怎么量？你要怎么量？友达孔会怎么量？你要怎么量？你要把标准建立起来，要相同的方法，它怎么测定它的抗氧化？你要把标准建立起来，才有相同的 language， 相同的 spec， 否则你就我做的比你好，好在哪里讲不出来，不行。好，开始专利布局，专利布局一开始在保护自己，不要被告，后来要去限制别人进来。公司经营开始就开始资金要到位，组织就要出来。我当总经理，你当董事长，你当研发部主管，开始分工。你做什么，我做什么，每个人讲清楚，分工合作。设定部门的目标，学习组织的运作，很重要。以前我们没有当过业务，没有当过品保，都是 RD 嘛，都是我带的人，都是 RD 啊。你现在当品保，你要开始学品保做什么，组织的运作合作要把它做出来。那我想资金的来源是创业者最大的挑战。如果说你要看你做生意多大，这是最大的问题。我认为这个东西是最大的挑战。这个可以再谈。再来就是整合，你要怎么去整合你所有的资源、人脉、学校的人脉、创投的资源、客户的资源、政府的资源，你怎么去整合资源？怎么样把你的效益能够达到最强？刚刚都已经在讲过程了，成功了。2009年98年的时候挂牌上市，股票带到3573，很风光。这个是安永的会计师事务所，这是我们董事长的书包，这个是我，这个是薛启以前那个金管会的主委，这2个是，这个是这个叫上市的那个所长，这个是永丰金的那个董事长。好，上市很简单上市的时候我们也风光180挂牌，最高涨到269，200多2000，这是2009年的时候2009年的时候，2009年，现在多少？拍谁？30几块，所以你看从一个股票从200多块跌到剩下30几块，那你看这个压力多大？我跟你讲，我曾经在这个时间点的时候，他说这个时间点的时候，一天会接到100通电话来骂我，很正常。甚至有一天，我们总经跟我讲说，总经理，我已经帮你打了很多电话，但是这个电话我没有帮你打。我说到底这样，他说有个小姐指名要找你，一个欧巴桑，他已经在公司门口，他说你可不可以去找他，跟他谈一下。后来我就请他进来，他说，王总，我跟你说，我快50岁，我把我所有的钱去买你们公司的股票，那时候我本来要退休要养老，你现在2个选择，一个是帮我把钱赚回来，一个是娶我。真的跟我这样讲啊！我还跟他讲说，不好意思，你的年纪要找我们董事长。可是我跟他讲说，这个买卖就这没办法了那你只要对公司经营有信心那我们一定会帮你把钱赚回来。这真的是这样子，知道吗？200多块你看我自己呢也全部套住，我自己也全部套住，所以我跟你讲，我当时不止赚了10亿，但是现在也都没有了，我一张股票都没有买。不过我相信我们还会再回来，因为我们有很多东西那你看到这边之后它就稳定了，到这边之后它不会再跌，真的不会再跌，30几块，30几块，今天我不知道31、32了，差不多了，30几块，就在这里不会跌。所以这个很有趣那这一张要跟大家讲的，你不要以为上市就很风光。当你从200多块的时候跌到这边的时候，我们曾经在200多的时候，台湾股票前10名我们是前10名你知道吗？多少记者每天都在追着我，但是现在没有人要理我。所以你不要认为说创业是很风光，特别是当你有股票上市时，那个压力是很大不过你不用担心，我已经是无敌铁金刚真的我也不会因为这样，因为第一，我不炒作自己公司的股票，第二个，我们公司是正派经营，所有的资金这个很重要，因为如果说你乱搞的话，你就被人家搞，人家至少股价是一回事，是人家对你的认同而已。可是公司的正派经营的各方面的业务都很好对不对？所以这个东西就还有起死回生机。当然你知道，创业并不是那么容易而且这不是那么好。
这个压力是非常大，这是月线图哦，200多块跌到30几块，你看多少人一张20几万，现在剩下3万而已哦，你知道吗？那个压力真的是很大。我晚上的时候睡得着。我觉得我一直跟股东讲，你们一定要相信我。好，那这个还有过程，在这个之前我们新贵的时候，2008年是2009年挂牌，2008年的时候台湾发生雷曼兄弟全球嘛，对不对？经济危机，我们的公司那时候股票是多少？我们这个是上市哈，上市是180挂牌，这样上市是88块挂牌了哈，88块挂牌就涨到180。我们在新贵挂牌的时候是150块挂牌哦。新贵挂牌，新贵就可以买卖了哈。我让新贵股票你就买卖，150块挂牌，涨到180，3个月涨到180，3个月涨到180，从180跌到14块，半年跌到14块。因为雷曼兄弟的关系，我们这边是这样子，比这个更低，这边到这边再上来，所以我们其实已经经历过一次这样子的图。哦，所以我跟他们讲，只要你对公司有信心，股票不要买。我一定会帮你把它赚。好，我有这种信心，所以我跟我的股东这样讲。好，因为曾经从这边150嘛，涨到180，跌到14块，比这个还低哦，跌到14块哦，然后再涨到这边，所以已经过一次了，这第2次而已，所以不用担心。所以我后来我的同事就很多股东就问我说，那王博，那股票会不会再跌？那如果问你，如果现在跌到30块，你觉得它的底部在哪里？我说，你看我们历史低点是14块，我们还没达到底，你不用担心。他说，讲这他会更害怕。他说，那你的意思说会再跌吗？我说不会啦，我也不知道。哦，重点是说，只要你，当然我相信，我们最怕是说，股票你如果真的到最后这个公司倒，那东西就变皮。那如果说你相信我的话，我会帮你把这个钱赚回来。好，这个我一直跟股东讲。好，现在不晓得，再过2年之后再说。上市之后，重点来了。有时候创业还觉得还容易，经营就难。第一个，生活形态的改变。以前我是工程师啊，后来当了主管，当了教授啊，对不对？你看我后来在那段时间，一周刊有多少记者每天跟着我？我讲实在话，每天就是跟我在看我在干嘛，就拍我。那反正我不上酒家嘛，对不对？无所谓，我不跟你明星拍拖也无所谓，对不对？那他后来就没什么搞头。但是你可以想想看，很多人因为赚了钱，他改变他的生活。我没有差，我吃的东西一样，住的地方一样，开的车一样，穿的衣服一样，所以我没什么改变。但是有多少人你会因为这样子而改变？赚到钱之后，团队心态改变，不是只有很多上市公司你可以看到前面摆的都是什么名车，法拉利、加嘎，这个保时捷、安牛，什么车都有，这东西就看。那我像我们不会这样子的文化，我常跟他讲，有本事你买好车，你不要去开好车。我给我的主管配车。我一个人配一台 Camry 给他，钱车公司开，公司花，油钱公司帮你花，维修什么都帮你花。但是你要买好车，请不要开公司。不希望我们公司大家都是比，每个人都在比车比好。我也没有开什么好车。在诱惑的产生，这很多诱惑，很多事情你很难讲，很多诱惑。既有竞争者的阴影，本来助理化学看你上来，他会对付你，他会杀价，然后把你逼出。再来，新的竞争者会出现，引来这么好赚，大家想跟你做，产业的变化，市场的消失，市场会消失哦。类货真的出来的时候，它就会消失。再来，市场占有率的变化，要不要再投资？你要不要抢更好、更强的市场占有率，更大市场占有率？不到65%我就不要，不抢，因为到达一个极限，你到再更高的时候，风险越来越高，投资不见得收得回来。所以这个东西都要去思考，景气的变化，生意好的时候，生意不好的时候，大环境的变化。天灾这些东西，我想都会影响到整个产业的变化，都要去考虑。再来就是永续经营，我想创业是一条没有止境的不归路。为什么？你不可能说我不要做，除非你找到一个接班人，否则你就是做到死。真的，因为你这公司总是要成长，总是要赚钱嘛，对不对？开门就是要养员工啊，所以它是没有止境的，除非你找到接班人。所以你要怎么做？组织改造，你要不断去改造。要去切割企业文化的养成，让公司的每一个同仁知道他自己的价值，他自己该做什么事，要很清楚。然后他是为了组织的利益，为了他自己的利益。产业定位的确立，你在产业当中你是做什么？大家知道，这样买东西的时候会来找你。你有这种产业定位，核心技术的建立，你自己的发展的核心技术是什么？衍生性新产品不断的推出，
上市柜，你要不要上市？你要不要上柜？考量。好，上市上柜不见得好，有好有坏。因为如果我今天自己是独资的话，我不用承受那么大的压力。这个考量。员工的生计，今天不是你不想做就不要做。员工今天有850个人，850个人，一个家庭有4个人就好。你看他有2400、2500，那这些人的生计怎么样？再来，你要不要思考多角化经营？你要怎么去diversify你的产品线？转投资，要不要转投资？我现在转投资做化妆品，那要不要做？那怎么做？多角化经营就是转投资的。好，但有时候是产品的多角化。你做扩商品以外，你要做什么？好，就是让公司的产品线能够多。再来，更重要就是接班人的诞生，你怎么去培养接班人？就是有 iPhone 也有化妆，这是多角化，就做不同的东西，好，就是这个东西都要思考。所以我想讲到这边来，就是说创业不是只有你把它成功，那只是一个阶段，但是之后你要去面对的是更多的挑战。好，那有这种挑战，你觉得要不要做？我跟你讲，如果有机会，我会再来一次。所以我现在不止1家公司，我已经开了8家公司，未来3年还有3到4家会上市。好玩啊！所以其实我已经不是在乎说我赚多少钱，我希望我的这些同事、这些伙伴，他们都能达到这样。那为什么要开那么多公司？因为现在政府怕电子信会赚太多钱，所以分红费用化，又不是你配股票，对不对？哦，所以它限制，那我可以自己印股票，对，印完之后让它上市就好了。在上市之前我怎么做，那是我的事了。我只要把它变成是能够上市公司，它价值就会创造出来。好，所以这个是切割啦，这大家都在做，大概是这样子。好，这样留一点时间让大家问。来，黄总，我请教一下，那我知道你开的这个团队里面很好，就是团队一起成长。可是你怎么样让他在超过1个人，就是比如说，也许一开始就20-30个还很好很好普及，可是你渐那个接人会出来的话，你怎么样让你的那个公司还能够有这一种的这共存共荣的概念？ OK。还有一个就是你刚刚说所以你公司都没有，就是比如说，因为我知道你就是很赚很多钱，那都没有一些，所以都没有做一些比较股票的操作，或是一些转投资方面的计划。我们没有做股票操作，我们也不做财务性的投资，我们有开始在做一些新产品的开发，我们有投资新产品，但是那个投资钱不会很多，所以我从后面的问题回答回来，就是说我们有赚很多钱，公司很赚很多钱，公司很有钱，个人是没有钱，我们净值才有40几块，就是那些，那还是不包含现在土地重估，如果土地重估，我们公司的净值超过100块，所以曾经有一个政大教授。我不要讲谁，什么恶的，对不对？开始跟我讲说，你们公司要不要炒股票？要炒股票的话，我帮你们公司重新股价，就是把你的就是土地资产重新建价，肯定可以好的。我说谢谢，不要。好，那这个就是说，我们希望是真的是实业，好好的经营公司。所以这个股价高低，我没有对不起我的股东。当然投资一定会有赚有赔，但是我绝对是站在一个企业经理人。诚心诚意尽心尽力在经营公司的这个权益，那这样股票它不要卖，我有把握把它赚回来。这个我一直跟股东这样讲，所以我们不做财务性的操作，也不做护盘，这个是跟大家讲。那你至于你讲说，当人越来越多，几个人时他会有这种革命情感，可是人多的时候，这时候就要靠企业文化。什么叫企业文化？当每个同仁他都有共同的想法，这怎么培养？我们成立了引台学院，一直要灌输他们的经验。他们的这样的想法跟观念，为什么要成立引台学院？我这几年我刚刚讲，我开了8家公司，其实我那10几个人都分到8家公司，都是总经理、董事长，他们都负责新公司。可是不见得每个人都适合当董事长跟当总经理。那特别是我们在这几年当中，10年，今年11年当中，我们开了8家公司，很多干部历练太少。我以前还有到金蝶科技到那边待3年，3年我至少在大公司在大的公司当中去运作过，可是我们有很多同事他毕业之后就到我们公司，他可能1-2年时间他就升到经理，因为速度太快，需要他就是要上线。所以呢，我们到经理级这个阶层还可以，可是有很大的断差。到科长级的时候，那些干部其实不行。甚至你刚才讲什么，很多现在年轻人，其实你们算都年轻人，尤其你们现在还算是很认真，因为你们想去学习，你们还会有。我相信很多人现在不会，包括我儿子都一样。那时代不一样。我以前去念书的时候，因为我是农家子弟，你知道吗？我最怕是我爸来接我。
可是现在每个小孩子一定是爸爸妈妈，我小孩子我是每天接他，我最怕我爸来接我，为什么？早点回家是帮他做事，我还宁可慢慢走，慢慢回家，慢慢回家。后来我爸说这样子好了，我知道你不喜欢我接你，所以我不去接你，你把镰刀带去，回来的时候你开始砍树，真的哦，他就说你去把它砍树哈，你就沿途走边路，啊你看那些树比较长的哦，砍一砍之后回来养家里的路，他就跟我这样讲，我说哦好吧，那就这样做。所以我们以前是很会吃苦。有一次我就说，我在实验室嘛，那我跟我学长讲说，我们要种竹笋，你要不要吃竹笋？他说好啊，那我明天带点竹笋给你好不好？他说好，我就带你。就那天骑摩托车摔车，真是摔车，结果摔了整个都是流血，裤都破掉。可是我那竹笋还是把它保护很好，掉在地上我把它捡起来，到实验室之后把它洗，我拿给我学长。结果学长看到我跌成这样，他说，王少你真的是太让我感动了。如果我是你的话，我竹笋就不要了。我说不会，我跟你讲到我事情，我有使命必达。我要去做 FedEx， 使命必达。今天送给你的东西，擦药可以再涂一涂，这个会好。所以我觉得我们是绝对不会放弃。有一次我跟我儿子两个在玩乐高，结果有个小零件掉到那个椅子下面去，就这边找，就找很久，就找不到。我说算了。结果我儿子他今年是5年级，那时候他3年级4年级的时候。我说算了，不要找好了。就他跟我说什么？他说：“爸，你竟然说算了！我第一次听你说算了，你从来没有这样讲过。”他跟我这样讲，他说：“你都说不行，一定要找到，而且你一定找得到。你竟然跟我说你算了，你变了。”我儿子跟我这样讲，那时候我吓一跳啊！原来我是一个这样的人。找一个乐高的一个小的零件，他说：“不行，我们一定要把它找到。”我觉得很好。后来我才坚持把它找到，因为我儿子跟我这样讲。所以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就是说你要是一个这样的人，而且你要把你的人感染，而且跟你讲训练成你的样子。所以你不行你就训练他嘛，80分、90分嘛、60分嘛，你要去训练他。所以我们就成立了引台学院。什么叫引台学院？我就跟他们讲，这些协理级的主管说，你觉得现在年轻人，你希望你觉得他应该他要具备什么样的知识？他说财务长讲，我觉得他要懂成本的概念，他要懂什么叫会计原则，他要知道什么叫他要知道什么叫账目。他就说你讲得很好，好，你负责教他们。财务长你开课来教他们。好，业务就讲说我觉得他要懂什么叫行销，他要懂什么叫negotiation，就是说他怎么知道去跟人家谈事情。他说很好，那你就开课。所以我请各位主管去开课，开多少课？我们1年第一年只开一年开250堂的课。我想说太多了，1年250堂，你知道吗？太多了。你一年说修多少学分？我跟你讲，大学毕业120个学分就可以毕业。可是我们2年去开250堂的课，250个小时。后来给他们上到后面大家都说，我觉得，但是我设定目标就是说，我未来他们说你开这个课的目标，我说我2年嘛，我开第1年还有第2年，开2年，我希望说训练出10个经理、20个课长出来。我希望你们来上课。那上课之后就是类似这样跟他们谈，我要什么，就这样跟他谈。谈久之后他就听了，他就会背的，他会背之后他就知道你要什么。那每个主管都去谈，这个就叫企业文化。你怎么样去训练他们？那我讲个例子，你生一个小孩，你不需要你当然大家都还没有，你们都还没有。一个爸妈生一个小孩，你希望他将来念台大，去当医生，当然可能很多父母亲都有这种愿望，我希望他念台大，考上建中，当然当医生。可是你如果不去关心他，你不去看他国小的时候成绩好不好，国中的时候要不要补习，要不要帮他找家教，他的兴趣是什么？你只希望说他只是生下来之后就希望他当医生，你觉得可能吗？不可能。所以你不能说你进来一个主管，你就进来你就当一个主管，当个经理，当个科长，你就好好带一个团队，你就希望你的想法跟我的想法一样，不可能的。所以你只能去训练他，你要去关心他，你要去教育他，你要去培养他。所以我们花很多时间在培养自己的干部。我觉得这些干部，而且我喜欢自己培养。为什么？大家毕业的时候一张白纸，我跟你讲的事情，你只要听了都相信了就好，对不对？那如果说你被我培养过，你又去听别人，以前我们老板不是这样讲。我儿子最常跟我讲一句话说，我们老师不是这样教的。我跟他讲，他都不相信。我说你们老师都还是我的学生，他也不相信。他说我们老师不是这样教的，快气死。所以就是说，这个就很重要。我们希望说把它当成是白纸。我希望从零开始，我们建立好的观念。那当然大家会比较。有些同仁他在那待了3、4年之后，他就说，我想出去看看。我毕业之后想换第2份工作，搞不好可以找更好。我都让他们去啊。过一段时间，大部分都会回来。我们员工离职率很低，除了现场作业也一样，只要是工程师离职率。
通常出去的这大概只有5%的人出去3%会再回来，因为他比来比去就说，总经理比来比去还是你比较好，他会这样讲，还是你还比较好。那这东西有时候年轻人你总是跟他比，也没什么不好。哦，所以你刚刚的问题就是说你要去训练他，甚至要去教育他，把他形成这种梦。我们是做这样的事情。就说就是因为你念到博士啊，但是在学业这部分的话，你读的书多了，然后有帮助到你未来创业这一块的影响性大小。OK， 我可以跟你说，博士是没什么帮助的，但是硕士班应该是有帮助哦，因为基本上我在念台北工专的时候，我其实非常认真。哦，我跟你说，我在念书都是领奖学金，而且我超修。我不晓得状元超修有没有超修的条件，什么人可以超修？成绩要85分以上，平均成绩。啊，然后因为学校可能有奖学金80分，85分可以领奖学金，我很多奖学金，我那时候都靠领奖学金过日子。然后而且因为我成绩好，所以我礼拜六平常是修8堂课，1、2、3、4、5修8堂课，礼拜六还去上，晚上还去听业界部的课，没有休课地方听。我很喜欢念书，好，所以我在台北工专的时候非常的认真，我把大学的书都念完。后来我去念2级，因为都念过了，都会了，我没有在念书，都在玩。我是一个很极端的人，就是我在念台北工专的时候非常的认真，而且你现在回家之后，你会跟你的同学一起看书吗？我跟我同学讲，我们一起去图书馆看书，我们看3个小时书，把今天老师讲的功课写一写。第一个他要给我几个习作，写一写。那老师告诉我们135、26写完，26把它写完。再来这本书讲的跟那本教科书不一样，我们去买不同的版本，我们再看一下，再写一下。我很喜欢念书，把所有的作业全部写完。写完之后，就不见得会交啦，就是都会写算过，把所有习题算过。我很喜欢念书，然后算得很熟，而且全部都学会。所以我在念台北工专的时候，我修了很多课，我大概有修了140几个学分，就2年而已我非常认真，跟2年。后来因为我们96个学分就可以毕业，我来超修，我一直超修，然后我连暑假都去修，所以后来修了那么多学分。可是我在念2级的时候，我就没有在念书。因为都会，真的都会，老师教的东西都会。我那时候成绩很不好，就成绩就很差。成绩不好是因为我都没有在念书，可是考试都过。反正考试要过及格60分很简单，我就去考试，而且我没有在上课，那时候都在联谊。我那时候真的都在玩，就是我在念2级的时候都在玩，因为太简单，我就觉得说反正我书都念会，都会，真的会。考试我不用去上课我都会。就是当然会稍微看一下，但是我上课那老师看老师说点名要到我就会去。然后作业要交，我就会交。但是有些时候我会忘记叫我同学来帮我交，所以我还有一次，王市长，你今天为什么交了2份作业？交2个，我说真的吗？我没有写呢。结果2个同学看我没有去，还帮我写2份，然后都还帮我写名字。然后有一次他说，王市长，你不是9号吗？你的座号为什么写2号？号码为什么写2号？你还写，而且那个名字我连抄名字都一起抄，就是比方说抄你名字，连名字封面都一起抄。然后他说你怎么交2份，王市长怎么没有交？我那时候很混。可是我考研究所考上，因为考研究所的时候我有念书嘛，那你说有没有帮助？可是我考研究所的时候又很认真，那你在讲这些东西的时候，原理你要懂，就是说当我们在做工厂设计的时候，至少你要回去知道你怎么找资料。所以我认为说，如果你想创业，到硕士班就够，千万不要去念博士班，除非你想当教授。那我为什么会去念博士班？因为家里希望我念博士班，我爸妈希望我念博士班。那我硕士班念完之后，其实我那时候说真的我也是蛮彷徨的，我不知道我能干嘛，除了念书以外，我什么都不会，所以只好继续念书，就把它念完。真的、那时候想法是真的这样，因为我根本不知道我要毕业我要干嘛。可是我爸就说你要不要考试我说好啊，考试就考试，要不要去念书？我说好，就去念书啊。可是到最后你还是面对现实。那我回头来，那你说那2年对我有没有？那3年对我有没有帮助？有帮助，可是那个帮助不是因为上课的关系，其实博士班没有在上课，我就帮我们老师做计划，帮他等于说那是等于工作上的训练，帮老师做计划，然后呢跟我们老师去看工厂，就一天到晚陪他去看工厂，然后去帮做厂商做指导，那时候的经验对我来讲是有帮助，可是从学校教到的东西